哪边嘛？验400公尺，要爬2个小时。爬2个小时哦。这个陡啊！有拉绳子吗？我没有绳，就打石头，这么这样石头在爬来爬去啊。登山杖有办法用吗？没有，一定要拿起来伸脚，动四脚。哦，要收起来就对。做手脚的，手脚。对，很好玩的。手脚。他要戴手套哦，要戴手套哦。哎，我觉得手脚并用把。你去试看看，不错，爬完就不会觉得什么山了。Thank you. Wow.